大家好，是小鹅。最近呢，天气骤冷，身边很多朋友都感冒咳嗽不止。今天呢，分享一道止咳化痰良方。首先把买回来的金桔倒入盆中，加入1小勺盐，可以消毒杀菌。再加入清水，搅拌均匀之后，我们浸泡20分钟。这样呢，消毒杀菌更彻底，清洗的也会更干净。20分钟之后呢，我们把它给充分的搓洗干净。然后上面的这个蒂给它取掉，因为这个口感是有点微苦的。然后用一个小刀，把它的上下两端都划一个十字花刀。1斤金桔呢，我们再准备125克冰糖，比例是4:1。这里呢一定要用冰糖，不要用白糖，因为冰糖本身就具有润肺止咳化痰、清热去火的功效，再加上金桔，这样呢具有更好的食疗效果。再加入250毫升清水，我们先用中火把冰糖熬至融化。冰糖融化之后呢，我们倒入金桔，再转小火，期间呢我们注意多搅拌一下，防止糊锅。中途我们大概4-5分钟给它翻动一次，一是煮得更均匀，二是防止粘锅。煮到糖浆变粘稠，金桔变得透明就可以了。大概呢需要20分钟左右。煮好之后呢，再给它放在一个干净、无水无油的罐子里。再给它倒入剩下的糖液。我们给它盖上盖子，放凉之后密封冷藏保存，放上半年也不会坏，因为冰糖本身就有很强的一个防腐作用。每天早晚喝水的时候来上1克，或者说直接吃上1克，效果都非常的不错。喜欢的话就收藏起来试一下吧。喜欢我的视频可以收藏、点赞、关注、转发。下期节目再见，感谢您的观看。